如果这把我在黄队，我就手撕所有不点赞的人。开局先手家只因这把有大车，为了防止开局被推，先手家是个比较好的选择，这样我们才有发育时间，可供我们攻击。而红队刚才去推蓝队了，所以我们也是占据天地人和，所以我们偷家的概率还挺高的，而守成这样更添加了我的信心。而在此时，咱们要抓着一个人打，分散的话不容易干掉一人。可惜未能拿下一人，在家里发育了一会儿，买了一个烈焰弹，准备在中岛阴红队，而我队友也在就准备一个好的时机。OK， 时机已到，你这个红队怎么的也得留下好吧？再买东西看能不能一举灭了。可惜装备不好啊，未能带走。刚攒了一个铁套，发现红队要回家，刚好在路上阴他一下。可惜弹道偏后未能射下。而在此时家没了，红队就一人，估计会跟我队友拼个你死我活，所以我们拿完绿宝石就回家看看情况。而远处绿队也加入了战斗。这让我拿下红队的信心增大了很多。至此成功绞杀大车红队。刚买完装备，绿队又来了。装备充足，那就射下去。我靠！而这边葫芦娃就爷爷那通通送下去。这也间接说明此家并不是那么安全。为了防止被骚扰，先换一个发育地。刚好中岛有绿宝石一并收走。刚好红队的这2个方块把物资腾出来，我们赢的概率就更上一点。中岛喝完隐身，我们就侧边出发，再凭借隐身搭一个较高的高度。我丢老天保佑，差点吓死我！而在高塔上的那个居然也有烈焰弹，幸好我还有一瓶隐身还能争。运用烈焰弹把它炸下去，并赶紧挖开拆家。然后我们一个起跳弹跑，我们就可以跑路了。回去刚好再升一个锋利，没想到刚到中岛对面就炸我，那他注定就活不成了。还敢下来消失吧，爱玩暗区的小绿。至此只剩下绿队最后一人。对待这种强弩之末，只要攻击他就行了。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关注我，下期视频更精彩。